他说曾经2次这个隔夜共修半夜累了到图书馆休息却有细树枝在头上轻敲的清脆的声音而另一次呢，在推门进去时，有一阵非常刺耳的厮杀声响起。这可是同修们都照睡不误，看似增上缘，但因害怕了倒回去念佛，却打瞌睡。往后若再参加，该怎么处理这些现象？他同修每晚扰佛，脚痛是业障吗？应该如何应付？这就是他说明了他这个业障的现象这个是小事情不是严重的障碍你在念佛堂念佛这个24小时不间断半夜累了呢，可以休息休息好了接着再念我们这是采用过去地贤老法师所教导的因为这个方法对我们来讲很实用他的办法确实非常有效果我们也不必一定要坚持念累了就休息，休息好了赶紧回念佛堂接着念这样对我们念佛人呢一丝毫的压力都没有可是在念佛堂诸位一定要记住，决定是多精行就是绕佛绕累了这不得已才坐下来止静休息一下休息一下你觉得能够绕呢再绕，绕佛是最好的运动，尤其是中年以上的人这个绕佛念佛的方法是华严经上吉祥云比丘教善财童子的这个就是一般人讲的阿周三昧他只可以站只可以走，不能坐不能睡但是今天我们的业障深重我们要是成天绕会累呀没有办法了，所以还是地贤老法师慈悲教导我们累了就休息，休息好了就再念这个方法对我们来讲非常实用所以尽可能绕佛最好的运动。同修们年岁都大了，多半都是退休的我们没有做其他运动，这个散步这个运动对老年人来讲最适合所以精行念佛了是中年以上最好的方法念佛跟运动同时都能够收到那么你说念累了在3楼图书馆休息觉得了有细树枝在你头上敲这是你感觉到的而且你还感觉到还有声音，敲了还有声音那么另一次呢你推门进去的时候听到有一种厮杀的声音响起别的人没有感觉到
别人休息照休息啊，你有这种感触啊，这个感触可以说也在提醒你，你不应该去休息啊，大概叫你啊，叫你回念佛堂来念佛。厮杀的这种声音，我们这个道场诸位都晓得，感应很多啊。这里面有我们见不到的鬼神跟我们在一块共修，人数啊比我们看得见的人数不知道要多多少倍啊！他们过去是也许曾经过第一次大战、第二次大战啊，那一种境界偶尔会现前啊，所以这个都不要把它放在心上啊。《金刚经》上所谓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我们一定更要认真努力来念佛啊，把这个佛号念好，念到清净心现前啊，不要打妄想。这些境界也不必说，也不必去给别人提起，提起彼此清净心都被污染了啊，所以不必提啊，自己知道就好，也不要放在心上啊。若无其事啊，就非常好啊。这个白天绕佛脚痛，是不是你平常走路走得太少了啊？在这边的时候走了几圈之后啊，就感觉到不适合了啊。这个没有关系，脚痛忍痛也要绕佛啊。你只要把这个关口突破了，你的身体就会越来越健康啊！现在人呢，走路的时间实在太少了啊，出门都有车，很少有走路的机会啊，上楼都有电梯啊。实在讲，真正修行人，年岁大一点人呢，多走楼梯好啊，多运动啊。这个人是个机器，机器要不动啊，它就生锈啊，就故障啊，毛病都从这儿出来的啊，一定要活动啊，活动两个字很有意思，活就要动啊，不动就不活了。你们想想，活动啊，一定要动啊，不动不行啊。